今天又是捏娃的一天，做了这只小可爱，同样里面的东西都要用粘土来做，做了很多的绿植，还有很多朵的小花、小星星和小云朵，然后我把它们都穿了起来。还有我们的主人公，就这只小可爱，它趴在一个大月亮上面，然后下边呢还有一个大大的云朵。做好我们这些小配件之后呢，我们就要给它装入瓶中，先装一些绿植装入瓶子里面，然后就开始种花，把我们做的小花呢给它装进去。我做了很多朵小花，因为我想让它在花海里边可以做一个甜甜的梦。还做了一只爬在梯子上的小可爱，和一只同样都在睡觉的一个小可爱。最后呢，把我们的星星和云朵月亮呢给它放进去。怎么办，我也想在上面睡一觉，感觉趴在上面好舒服，可以做一个非常美非常美非常甜的一个梦。